买！请看聊天截图，去100多公里，省完亏得一笔钱，看我在省内一定给他挣回来。会师了，你晓得是什么？哦，兄弟太客气了，包饺子吃嘎，这不挖个3、5斤出来吗？实在是说不过去啊！来，吃了饺子，肯定干了3、5斤出来。自从我5年生以来，遇到最离谱的一个窝，还是这种北乡。这次我要开挂，你看噻，直接糟蹋了生命，从生命开始挖。几点啊姐？10点29。10点29、19、29、30、最饱，5饱、44饱、32起，以水为起，请你对李上次的声音，看你更起，在东北方向，来走东北方向，这个是终点。东北方向，从哪里开挖？这次挖不到，我真的把这个香吃掉。通了！总算是挖通了。为了能更快的更新视频，这几天换了手机进视频快多了。多亏我在转买的2C iPhone， 我这苹果13 Pro Max 只花了3000吧，比新款便宜了2000。我帮你们研究过了，转官方印的数码产品都经过多轮检测，跟新机一样，支持1年质保。最近在他家买了一台联想小新 Air14，才花了1700多。办公看起都很流畅，买2C2上装就对了。来，现在让你们说去看什么叫做进货。来啊！第一还是让你们心情去看。哎呀，哦，看见了！哦，2个，有那些，哈哈！哦，我就说。如果老老实实规规矩矩挖，谈难相处，那狗啥也稍微会点手啊。一开挂就做啊！来，快看，我看见了！激动人心的时刻到了，你看这个范围，刚才那说来，整的东北范围，挂绳撑不起我。这边呢？这边挖多少挖不到。真的就在这个位置啊！哦，太深了。都会逆着动啊！来，耍宝动了呢。我掉进来过没有？啊，不是的，电视掉进来了。哦，哎呀，这是什么？来，来一个大的硬的那种啦。哎呦，我听声音了。哎，好像碰到了，跑掉。哎，我跑着这些。买！哦，姐姐，哎呀，来，还有，我事情都3岁了，天教吩咐一手款啊，笑，再笑我看看，旁观拍摄小手款吗？啊，看看，手又何妨，款又何妨，姐姐。哎呀，海鲜！这些是不是铃声？就是
就是只吃硬的不吃软的，非要开挂它才老实啊！来，弄开，里面还有好多个啊，太容易了。湿顺，扔，半夜。哦，哎，也是半夜，不影响。软的都是小的，大的都是半夜扔的那种。哦，相当高产的哦。来，继续掏。来，还是你们好使。再进去看看，有没有？有没有？哎，那个是不是啊？好像是。哦，来，全给它挖开。该有谁来了解？江湖一笑，浪滔滔，红尘尽忘了俱往矣，何足言道？苍天一笑，笑不老，豪情却回流，旷世工程，不挖个4、5斤出来吗？对不起这几个人的努力了，你看，哎妈，简直害怕，看着都令人发指，而且还没有只挖了一半，还有一半啊！来，休息会啊！中场休息几手，继续干，不然天要黑了。看看。哎，小的不行，小的这种逼的，小的不行，非反的，老大了。哦，慢，我讲了，帮人呀，哎呀，值得，工程再大也值得。哇塞，看看，哦，有个大的，有个大的，我看见啊。哎呀，啊，再空给我看看，它会手对云开，它会进云面的嘛。天空哪个受得了？哇塞，洞相当大！哎呀，金刚几种啊！哦，来，哎呀！哎，听你水的声音，小的不行，小的耐不着。啊，怎么看？看有出心动了，来，谁头吐了？必须吐，谁头吐了一时准确。来，开始掏。哎，这里面怎么是花的呢？差一点被这个弄了。我靠，半夜！哎呀，瞧哈，来你给我看看。哎呀，也可能是我力气小了，力气大了。来，你瞧个你的啦。哦。天空，这叫什么？世间总有百媚千好啊！唯有你是情之斗争啊！站起来了，老板，你们继续，有了，慢慢进去害怕哦，哎呀，哦不，绑人。小的稍微软一点。哦！哎呀！太紧张了！手艺人呀，能不能难一点啊？为什么这么好啊？哎呀，太紧张了，点都不符合我的身份。啊！都天公之造化啊，称一称啊，
晴朗地状。出来，沙包断了上。一个都没得。我靠，那个日本鬼子派的。行。又来了，出来！好像我个车。哦，哎呀，轻夫往返，轻夫往还是出来。好像是嘞。是的。这个是什么？这个，出来吧，皮卡丘！我猛狠得很，你不懂啊！软一点都不行吗？为什么这么狠呀？板狠呀！哎，小的不行，这些都是浮草，这有感同没动？哎呀，办法都没得。就是这么简单。哦呀，哎呀，太简单了，能不能提升一点难度啊？来，呀，阴吹4天。哎，这我5人生最快的速度要挖3天，有可能挖4天才挖得完。咱们干天继续来干，要把它全部挖完掉。好不容易一都这么我逮到了，就我给他往死里干啊！一个烤拉米都不放过啊！走了，今天收工。哎呀，太简单了。